骑车到了十字路口，却发现怎么有辆深色轿车挡在这里，骑士立刻敲打车窗。只看见车窗慢慢下降，骑士发问：大哥，骑车停等区呢？驾驶摇下车窗后，立刻说了两次抱歉。但仔细看，这个人不就是台北市议员王世坚吗？21号晚间，王世坚在现场违规，正好就在中山分局斜对面。事后有民众将这段影片上传检举，辖区分局收到后，认定议员占用机车停等区，事实明确将开罚，但滑手机不明显，暂不开罚。碰一下就谅解，那你敲打我车窗，我碰拿一下手机啊，我怕，哎，万一是抢匪吗？是要攻击我吗？那我总可以报案吧。我说这个是智障行为，这没有任何游戏可以玩。王世坚坦诚错了被开罚，他面对否认玩手机，毕竟这只手机不是智慧型，没办法滑。强调当天是在自己的选区，因为助理忙其他的事，所以才会自己开车拜访朋友。公众人物一举一动受到检视，王世坚受访时的语气不像在议会质询时那么犀利激动。毕竟这回被人野生捕捉，可是违规的事，但不免也要抱怨几句。我们自己人不需要用录影监视的方式互相检举。第一遍选陈胜文、郑胜伟、韩尚伦台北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